请问各位委员对议事录有没有意见？好，没有意见，议事录确定。现在介绍我们在场委员，第一位李红军大大委员，赵正宇委员，萧美琴委员。我们列席委员今天交通部常务次长范子谷范次长，路政司王副司长，法规会李执行秘书，台湾铁路局陆副局长，高速铁路工程局胡局长，法务部刘参事，卫生福利部社会及家庭署宋科长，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保险局陈副组长，内政部警政署铁路警察局薛局长，吴科长，铁路警察局吴科长，刑事警察队大队长徐大队长。好，请坐。现在请议事人员宣读本日会议讨论事项的案由。继续弊案审查，依委员李红军等25人拟具铁路法第62条及第70条条文修正草案；二委员赵正宇等19人拟具铁路法第65条、第70条及第71条条文修正草案；三委员郑丽君等29人拟具铁路法第71条条文修正草案。业已询答完毕，进行逐条审查。宣读完毕。好，我们继续介绍我们在场委员哈。李坤哲委员，还有郑宝清委员。好，现在进行讨论事项的逐条审查并进行协商，同时请议事人员宣读条文及提案。委员李红军等25人提案第62条，铁路因行车及其他事故致人死亡、伤害或财物毁损丧失时，负损害赔偿责任，但如能证明其事故之发生非由于铁路之过失者，对于人之死亡或伤害，仍应酌给续金或医药补助费；但事故之发生系出于被害人之故意行为者，应不予以给付。前项损害赔偿续金及医药补助费发给基准方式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交通部定之。委员叶金等5人修正动议第62条，铁路因行车及其他事故致人死亡、伤害或财物毁损丧失时，负损害赔偿责任，但如能证明其事故之发生非由于铁路之过失者，亦非受害人之过失者，对于人之死亡或伤害，李红军委员第62条哈，或医药补助费，前项损害赔偿第62条，李委员，我跟你说明一下哈。你这里1234故意哈，故意或过失行为啊，我想出车祸应该就是过失嘛，啊，我不小心打了你一拳也是过失嘛。不啦，我先跟你讲一下啦，好不好？好，交通部你们看呢？写成是。招委各位委员大家早，好，那我想这条法令原型，好，那个招委哈，各位委员大家早，这个62条我们原来的条文里面所写的方式，就是大概不论有无过失，在发生事后之后，我们在法令里面还是在有必要的话，我们还是会给予一些医疗跟抚恤的补助。好，这个是原先的条文。那我们现在大概认为说，这些事情里面有些行为，它是出于他的一个故意啊，或是一个他自己一个疏失，那在这种条件之下，其实责任是归属他，那我们还要为这种行为再去弥补他的部分抚恤啊，是赔偿。那我们认为现在这个情形来讲，可能都是有失公允了哈。所以在这次的条文里面，在讨论过程之中，我们大概就把这条条文里面去做个修正。那这修正里面大概就是刚才讲的，
那这些所谓的正常的一些，我们除了他的过失该追求之外，如果发生的其他事故，第一个不是我们铁路警察局造成的部分，我们大概把它局限到他最多是要做所谓的这个所谓抚恤金跟医疗补助的部分。但是这里面排除掉这个事情的事后的追所发生的事故是出自于受害者本身的故意跟过失这两个行为的时候，我们仍然是不予所谓的抚恤跟理赔啊。所以这个故意跟过失一般在法律里面是并列，就是这个行为都是属于不当的，所以我们大概之前的草案在第一次的时候大概比较没有特别把它并列清楚，那委员有些指教认为说这两个要把它讲清楚，就是故意跟过失这两个行为。是，所以我们大概综合了补充意见跟原提案的意见，在这次的修正就把故意跟过失名列在我们的这个条文的文字里面，跟各位。不，李鸿钧委员并没有提过失啊。是是，你们把它过失干净。那是叶怡君委员的临时修正动议。有吗？有。叶怡君委员有讲到过失吗？是。哦。叶委员。叶委员来吧。现在没有了，现在有他。现在在这里啊，在这里。在我知道。来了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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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有关于铁路法第六十二条啊，那我们基本上都支持这个李鸿钧委员的提案。那我们现在看台铁所提供的资料显示，哈，这种可归咎于行人的这个案件啊，是越来越多。但是我们要提醒台铁啊，就是有关于球场的案件跟肇事的案件的这个比例啊，是不成比例的。你。球场的案件跟肇事的案件不成比例，就是说过去六年来大概发生了非常多的这样一个肇事的事故，大概有400起，六年400起，但是我们球场只有24件，球场24件，那只有18件完成球场，那金额大概只有565万元。那这个比较起来，这个范次长也非常清楚，这种肇事所造成的列车的损伤啊，班车误点的时间成本啊，那对比说我们在球场的金额大概是2.7亿，2.7亿加上没有球场的损失，结果我们只有球场565万，这个部分我们台铁除了对这些肇事事故啊，这个我们在铁路法第62条里面有明文规定相关的，是有关于过失啊相关的这种定义哈，就是说事故之发生系出于受害人之故意或过失行为者不在此限之外呢，我们要积极的求偿啊，对这种故意造成这种列车的损伤啊，或自己不遵守交通规则所造成的这个，因为火车上都是非常多的人，如果发生重大的事故，死伤会很可怕，然后列车的损伤等等，这个请这个交通部简单说明一下。我想非常谢谢这个李委员的这个建议，我个人是深有同感的。那我建议台铁局在这边应该今后应该把这个追偿这个部分列一个专案了，列一个专案来做。我来补充说明一下了，这个因为为什么要修这个法，其实就诚如坤哲兄所说的，那其实在70条我们讲真的是罚则要把它提高了，因为我们这个擅闯平交道各方面也好，其实这个已经造成是所谓的公安事件，其实我们长期的罚则是非常的轻，那我们酒醉都已经这么高了，结果闯平交道比酒驾还轻，所以这个就是息息相关的问题。那一个火车的事故，其实它的金额都是非常大的。那一般的平民老百姓，其实坦白来讲，要他们来支付的难度有一定的程度的高。那所以我们现在能的就是说，在罚则上面尽量把它拉高，然后来遏制这些擅闯平交道，来降低我们的所谓的交通事故。那其实在这里面，其实还有一个点，就是说，
在平交道上面嬉戏游玩这一些的，其实如何来遏制，这里面是没有去规范到。其实铁路局这边也应该要去想一下。哦，这个我们，因为我们现在在既有的法令里面只是针对在所谓的闯越停平交道，那其实在铁路路轨上面，哦，在上面的游玩嬉戏或拍照或有等等的这些而造成的事故其实不是没有吧。哦，所以这个都就诚如跟哲兄讲的，我们这些配套都进去的话，自然而然就会降低，修法的目的就是要降低事故的发生嘛，好不好？哦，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应该就是希望铁路局这边待会连七十条，哦，那我们最主要的修法的精神也在这个地方。哦，好，谢谢。哦，那个铁路局我讲一下哈，铁路局我们上个礼拜不是有一个案例嘛，闯入平交道，有一个一个女性嘛，两个开车嘛哈，那我们遮断栏它是什么做的？竹子做的嘛，对不对？几乎啦，铁路的嘛，对不对？那为什么要用竹子做？那就是因为有时候它可能哦，前面有塞车啊，或是突然什么熄火啊，或怎么样啊，像那它放太快嘛，它有闯，这一定都是闯入的，没有闯入它不会这个样子。他如果今天赶快冲过去，只是损坏一个我们的那个遮断栏嘛，对不对？那现在搞不是整条路有没有？整个火车也是，他整个车子，他整个火车都已经损坏，然后造成很多交通的那 delay 一大堆哈，财损人的伤亡哈，这你们要去宣导一下。你只有挂一个上面那个遮断栏上面挂一个，损坏爱赔偿，就这样子，损坏当然要赔偿，你还挂那干什么？你要写一个，大概是如果有没有紧急事故，可以啊，直接通过。你要写这个嘛，对不对？那人家搞半天拿也拿不起来，弄也弄，其实他只要过去就好了嘛，是不是？顶多是折损而已，你就换一个那个遮断栏嘛，对，有没有道理？可以减少很多车祸的发生呢，哈。再说明一下哈。那个主席啊，针对62条哈。有关这个，就是说铁路行车及其他事故之发生哈，这个其实各种状况都有了啊。我个人建议哈，如果不是啊这个行为人所发生的部分呢，我们公家机关呢理应赔偿。因为目前来讲，为什么会造成事故，最主要是因为人车没有分道，也就是说我们路线没有分清楚。该火车走的，啊，火车都没有一个固定的一个车路前车道，该行人走的或者该车辆走的没有分别出来，这个责任在我们交通部啦。所以不是行为人的故意的部分呢，我们在订这个相关的这个损害赔偿、抚恤金或医药补助费的时候，这个基准要提高，啊，我认为是人命，这个是我们交通主管机关有责任。第二点，那如果是事故，自发生是受害人的故意或过失的时候，也应该加重其罚、哦，我觉得这个是了解我的意思吗？就是说如果是我们铁路局的责任的部分，我们这个应该加重我们赔偿责任。但如果是对我是用这个要把这个责任弄清楚，就他就故意或者是说啊刚刚讲行为过失的部分，我们要加重其罚。但是如果是不是归咎到我们是交通部门的部分呢？因为我们没有人这个是说道路的这个路权没有分割出来之前呢，这个是责任在我们这里的啊，这个我个人的说明。讲一下话吗？因为刚才李鸿钧委员有提到说第六十二条主要是对于闯越平交道嘛，这个是比较有可能发生的啊，虽然条文上面没有写，但是这是顺便提醒一下我们交通部跟台铁这边注意一下，现在铁路地下化只有台北市跟高雄市有。所以你会变成说，我们交通建设投资越多的直辖市，它不会有这种被害的状况产生。那对于没有铁路地下化的县市，那些国人反而是不公平的，因为我们政府不投资，所以你反而会犯在这六十二条上面。哦，虽然跟本条文的修正无关了，但这点必须要注意了。就是说你们在处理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也必须要注意到说，你独厚于直辖市，独厚于都会区，那这样到底对不对？所以未来也有更多的县市会争取铁路地下化，哦，那所以你看这六十二条就知道嘛。你把设施进步了之后，
它反而会造成被裁罚的状况比较少。那这样你就变成说其他县市都是二等公民了，这一点我顺便提醒一下我们交通部了。来，我讲一下，都讲完了吗？好，魏军委员，我就我自己的修正案讲一下哈，就如同郑玉鹏委员所讲的，这真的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哈。我同意，我们如果是故意或过失行为，那么就应该可以再更加重。但是呢，常常铁路机构，我们就说台铁了哈。他还是当然出了事以后，他会尽量就他的利益来讲说他没有过失。那事实上呢，往往也真的很难说谁有过失。譬如我亲眼看过一个状况啊，就是两辆铁路南下北上，那因为拥塞真的是太塞了，那中间有间隔，那个栅栏就拿起来再放下。可是拿起来的时候呢，因为大家等很久了，拿起来大家会觉得说啊，就是已经过了，所以呢，在通过的同时他又放下了，那出事就是这样，我亲眼目睹过这样啊，因为在后面的车没有办法看到你们最前面的那个箭头，你们我知道你们南下北上在第一辆、第二辆也许还看得到，但是后面是看不到的，那。拿起来再放下，那个人也不是故意的。为什么？因为他希望这个拥塞的情形赶快能够改善。那既然都塞成这样，所以他就拿起来。然后，但是车子又要来了，又放下，然后就真的有卡在那上面。好，所以这个情况就是差不多是这样的情形，让大家了解一下。有时候真的是会有这样的时候，我们应该要予以补偿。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觉得，其实是因为台铁这么多年以来，它的设备并没有很完善，连安全的这种控管呢，都还是用最古老的方式。我不认为说只有铁路地下化一个管道了哈，但是我们凭良心说，我们反省起来，其实公部门还是有检讨的地方，所以我认为这一条这样修是没有问题的。啊，陈志伟，主席还有那个铁路局的那个主管哈，其实本席在委员会哈嘛是公过两三遍了哈，就是像刚叶怡静委员讲的那个状况，其实我也是亲自遇过一次了哈，就是讲那个栅栏真的刚升起没有几秒钟就马上再放下来，啊，所以有人会致使说有的车辆才刚要过去。马上那个栅栏那个声音又响了，要放下来哈，我觉得很危险，所以我有一再提醒我们的那个铁路局，就是说你要去检讨那个平交道那个列车上行下行哈，或者是每个班次，如果真的间隔太靠近的，你就不要升起了哈，因为你这样只有几秒钟的时间，那车辆要过去哈，真的是很危险了哈，因为之前在二水的那一个车祸案啊，真的也是蛮重大的一个。那个车祸哈，那因为目前应该还在调查当中嘛哈，那因为那个货车的司机他来澄清他的状况，他就是说他是那个栅栏升起了，他就是要过去，可是他那个车身太长了，好太长了，所以他还没过去，那个铃声又响了，他来不及过去哈，所以就造成那样子的一个意外，所以我们希望说铁路局要善尽管理的一个责任呐哈，啊当然对于就是说故意闯入这个火车的路权造成意外好的这种处分哈，加重这部分哈，本席也是赞同的了哈，好谢谢。再做个补充哈。就是说针对这些平交道肇事的这些相关的案件，我刚才也向各位先进来做说明，就过去六年发生了400件肇事的事故，但是我们铁路局主动求偿的就是24件，所以在这个责任的归属方面其实是有相当的争议的一个空间。那我们在这边要提醒铁路局跟交通部不要一直拼命的买新车，更应该注重目前的相关的交通的安全，例如平交道的相关设备的改善，刚才郑玉鹏委员也提到，那有这些没有铁路地下化的相关的城市或乡镇等等这些的地区呢，我们目前还是有很大的安全漏洞，
不管是说有这种有栅栏的，有人看守或无人看守，这都还是有相当大的这个比例的落差，哦，这个要去弥补这整个安全网的一个规划跟设计。那不只是平交道而已，我也要提醒，顺便提醒，就是我们现在地震频繁，我们相关的铁路的边坡侦测器、落石侦测器等等，这个都要去做好，因为高铁这个部分做的还算不错。那我们台铁其实这么长的这样的一个铁道的距离啊，就这个相关的落石侦测器还有边坡侦测器，都目前还是差很多，还是差很多。这个安全是最重要。我再次提醒，不要只是拼命的买新车，目前的安全的维护是非常重要的哈。主席，我在好，刘军伟。这个我抱歉一下，其实铁路平交道台铁局啊，这边针对常发生事故的地方，那时候我们是找出好像是四十几处，是不是？四十几处嘛，是不是？啊，就那个优先处理的有四十几处嘛，那是因为当初在三峡还是莺歌那个地方发生非常严重的事故嘛。那时候交通委员会要求台铁局这边针对这个做处理嘛，啊，这个大概是七八年前的事嘛，如果我印象记得没错的话，那可是你们处理的话，就是有几个问题，就是说你们一直没有办法去克服的，就是说，因为你要处理铁路地下化，把这个平交道把它做成立体化，就是所谓的地下化，那必须要去协调地方政府跟各方面的，这个就是很多地方你们跟地方政府没有积极去处理的最主要的。地方政府的有，因为他还牵扯私地的私人土地各方面的问题嘛，所以你们必须要把这个问题去点出来，去排出来，去解决出来嘛，这是第一个嘛。好，所以为什么我们当初要铁路地那个平交道立体化，当初点出的这些易发生地区的紧急要处理的四十几处，结果只处理没几处嘛，它的原因在哪里？你们也要做一个实质具体的说明嘛。那第二个就是说，提到的就是说为什么要这个的话，就是我们有高铁的，那铁路的我们台铁的捷运化区间化，这个还没有办法，为什么只达到30%-30%而已吧，应该现在的速度进度。所以如果能够把它区间化捷运化的话，其实很多带动的这一些的平交道的这个部分的修正也应该一并可以纳入嘛，是不是？所以这两个才是它的本身的精髓问题嘛，对不对？好不好？好，谢谢我们各位委员发言哈。那么刚才有讲到那个栅栏了，你栅栏这个东西很现代化的东西吗？我看现在很多都是用那个电子用推的，强制的。你那栅栏等于跟画那个双白线、双黄线有什么两样？人要闯入的话，他可以闯入啊，车子也可以闯进去。你有一种强制性的，有没有那种？像很多很多地方我都看到。钢铁呢推过去，你过不去的。他如果说闯到一半，他冲过去就冲不过去。上次，对，你不是你这样子很危险。他那天有没有车子来？他应该冲过去就没事了，对不对？关在里面，关在里面出不来啊。我们只能私下，我们不能公开宣导说你去撞吧。这个有点，我们会不，我们确实没有错，就是说，对，因为命铁路局，我们会同意他。铁路局你要注意啊，刚才讲到重点了啊，马祖没有铁路啊，没有火车啊，你们要重视一下好不好啊？很多委员都讲马祖没有火车啊，我想哦，很重要就是铁路，我们的交通部整个要改变了哦，就我们的铁路都要地下化。我现在地下化之后，地下高架我没有意见了，就是地下跟它立体以后，它就不会产生问题。但地下化是最好，其实它的土地越来越贵，那每个站底开发的钱都远远超过你去做地下化的钱。来啦，要说这个台铁，我讲那个例子啊，各位你们评评理了。我们新营火车站也不是很小的火车站哦，火车站离平交道100公尺，平交道离省道20公尺。20公尺，那个哈、哦，你一放下来，就表示车子要开始堵到省道了啦。哈，几十年也没有办法改善哈，所以我跟你们讲，如果新营后站再不做哈，我就翻脸了，真的。
交通部说明一下。来，我是铁路局副局长，我跟各位委员报告一下，那委员都很关心我们的这个平交道的这个事件。当然，平交道因为会影响到人民的生命财产，还有我们的一些设施设备等等哈。那台铁这几年其实一直在努力做这个所谓的这个消除平交道。那透过这些立体化建设，不管是高架地下，那我们平交道其实范世台当局长的时候，早年的时候大概有800多处，现在已经降到全线剩下463处了。但是要完全消除这个平交道，我们也了解大概实务上不太可能，所以我们现在也做了很多的一些防范措施，包括装了什么那些方向指示器啊，让民众很知道清楚的知道，那这些紧急按钮啊，甚至我们也在装这个红外线这个障碍物的侦测器啊，如果万一有什么障碍物停留的时候等等这些措施啊。当然刚刚我也有提到说我们这几年来发生了400件，那球场不多，其实那个400件里面有很大一块是闯越路线被撞死的，那实务上说人被我们撞死，我说我再去跟他求偿，好像所以比较奇怪的。那金额会那么大，是因为3年前有一个普兴平交道事故，那个事故的金额很大，因为我们的太鲁阁有受损，所以那个求偿金额很大。不过这部分我们按照法定程序，只要有造成我们的财损啊这些东西，我们一定会求偿啊，不然将来主机单位也会追究我们的责任的啊。那这几年消除平交这个事情，其实他也一直持续的在做，也每一年有一个保安周，不定期的会做这些教育宣导啦，这些工程改善啦。那实务上其实我们现在刚刚李委员有提到，前几年在发生重大事故之后，我们确实是有全省做了一个检讨，那这几年也在慢慢的改善。那有一些平交道，其实我们也跟地方政府一直在沟通，像现在目前还有6处的平交道已经立体化了，可是就是没有办法封掉。但是地方有地方的考量啊，像包括陈委员，应该陈委员看到宜兰那边有一个也是这样子，我们建议，因为他已经公路立体化了，可是地方他的考量就是坚持不同意我们封，但我们还在持续的沟通啊。所以像这种东西是台铁会把这个消除平交道的问题会列为首要的工作，一直持续在做。那刚刚委员有提到说，因为列车密度高了之后啊，好像感觉那个平交道一放下又升起来又放下来的，其实这个部分，其实我要跟各位委员报告一下，我们平交道的这个在道路处罚条例里面是规定的，它的作用一定是先有警铃，然后栅栏再放。那按照现在的规定是，其实你听到警铃就不可以再动了。可是现在因为民众通常在平交道有时候等了一段时间耐不住了，他看平交道一升了，即使听到他还是会冲了，就是没有保持一个那个所谓的平交道的净空了，所以造成很实务上就会产生后续有一些很危险的事情发生。那对台铁呢，当然我们也不能说把这个责任完全归给用路人，我们也在思考这个问题，因为平交道的侦测大都是靠自动的侦测，靠列车的这个，我们有设定一个安全的警示距离做这种侦测，现在也在思考这个部分，看怎么样能够让这个部分能够更安全一点。刚刚委员所指教关心的这种，我想台铁一定会去处理。那这个部分其实这个62条这个部分其实还有很大一部分是进入到所谓的闯越路线啊，进到我们非经指定的这一块啊，那这个部分说实在，照说来讲，在原有的条文里面，好像我们也应该走给续经了、啊。所以这个部分像修这部分，我们也谢谢委员的支持啊，能够把这个部分，就是说因为他行为人的那个责任造成的哈，他也可以免除这个赔偿这个补偿责任，这个我们是谢谢委员的。那个62条啊。交通部建议的条文里面，法务部对倒数第四行那个故意或过失行为者，这跟大众运输检疫法里面也有相关讨论，你们有没有什么意见？没有意见哈。那我们委员如果没有意见的话，是不是照这个交通部哈，交通部建议的那个李鸿钧等人的提案，还有叶宜津等人修正的动议修正，好吧，通过。好，我们62条修正通过哈。下一个是65条。这就讲黄牛票的问题嘛，不正当的利益哈，图利的，就是买那些黄牛票来在卖的哈。每次造成哈，我们这个连续假期有没有？大家买票一票难求，我觉得这个要重罚哈。我跟大家报告一下哦，那我的修正动议跟原条文还有赵正宇委员的条文不一样的地方在于说，
我认为原来的行政法是无效的。哦，不管是对黄牛，还是对于这些旅游业者透过不正当的手段在订大量订票，那为什么无效？我们讲两个了哈。第一个，如果有效的话，那他现在也不会是这样。然后第二个是说，我们在第二项哦，从103年6月修正到现在，据我的了解，其实只开罚过2件，这个台铁的不是哦，那但是没有裁决过。哦，所以其实他你可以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已经2年了，但是你们这个已经2年的修正的，对于这种不正当方式哈、哦、下去大量购票的，他也不怕。那如果他怕的话，现在也不会有这个修正动议出现了，也不会有这个修正条文。然后第二个是说，台铁也没有裁决机关嘛，对，你们在一般的公路的违规，那还有监理所可以做裁决。你现在根据第65条的第二项，你也没有裁决机关，也没有人力去处理。所以大家要知道说，现在黄牛不是重点，造成无法返乡，这不是黄牛的问题，而是因为旅游业者大量购票。那这些旅游业者他们赚的观光，他们是赚观光财的，不是赚票价的差价，所以他们并不怕行政法。你提高再多，没有办法裁决，其实也没有用。他们怕的是走官司啊。所以我们那个法务部跟交通部有来跟我们沟通说，你们希望说在行政法里面不要有刑罚。哦，但是我去查了一下，在第一次会议里面，我也跟大家报告过，在我们的食品卫生管理法里面，那它在发生了那么多的食品安全问题，它也是有修正到食品卫生管理法里面65条，其他都是罚金哈、哦，那其他都是罚款，那但是它就在那个食品卫生管理法里面，它就加了变那个罚金，然后跟科以刑责也是有啊，在粮食管理法里面也有。所以你们说行政法里面不能有刑罚，这个是没有道理的、啊。那今天我们的修正，我所提出来的改成罚金跟科以刑责，是希望说它有效。所以我的版本大概目的是这个样子。那至于说文字里面，譬如说你们有不当的，照着修没有关系。你要知道这些观光赚观光财的商人，他们怕的是有官司，哦，怕的是有可能被抓去关了、啊。食品业者也是一样嘛，你怀疑也不会惊啊，你个不一定怀得掉。哦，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还是建请我们委员会的同仁哦，可以接受我的修正条文哦，把它改成罚金，然后可以刑责。那如果法院认为说恶行不重的话，他也不会把他抓去关啊，他的判决里面还是会以罚金为主。这跟食品卫生管理法里面的修正的精神是一样哦。好，谢谢。法务部，请法务部表达一下意见再说，好不好？啊，我。个人赞成这个郑运鹏委员所提的修正动议啊，我也代表东部的其他两位委员，萧美琴委员跟刘兆豪委员，因为其实这个情形发生在东部的铁路啊非常严重哈，所以我们宜兰人到花莲上班，到花莲去做生意做小生意啊，都没有位置坐啊。那不是这个是结构的问题啊，今天不止花泽清，是因为我们铁路局怠惰啊。为什么从有发展到现在只有罚2件而已，总共罚多少钱？那你们也答不出来。所以我觉得说这个部分呢、哦，今天提的要提高这个处分的这个5倍啊，从1倍提高到5倍啊，那我说10倍之外呢，我个人的赞成啊，这个不用这种法的话，根本没有办法遏制这种情况。法务部讲一下，而且是侵害到人民的权益哦，公共的权益啊。法务部是，我是法务部代表。那这边，是这边想再澄清一下哦，刚刚郑委员是这边再做一个澄清哦。刚刚郑委员有提到说，法务部代表昨天去沟通的时候，那我记得我们同仁应该不是这个意思哦。我们现在在有刑罚的规定哦，除了在刑法、中华民国刑法还有特别刑法以外哦，在行政作用法里面也可以定刑事法，也可以定刑事法，我们就通称为是行政刑法。那这样的立法呢是有的啊、哦，是有的。但是法务部呢曾经做过了一次政策上的就是大检讨哦。我们希望在行政作用法里面的刑法啊。尽量的避免啊，那就是我们曾经做过一次除罪化的一个处理啊，那是基于刑事
对不起，那个叶委员是。没有啊，我是举手，等一下你讲完。哦，是，这是基于那个刑法迁移的原则哦。那刚刚有委员提到说，我们第六十五条第二项哦，自从两年来才处理了两件哦。那我们这边想要知道的是说，到底是法制不完备，还是执行面出了问题啊？这一点首先要厘清。那在有关于郑委员提到这个条文要提修正为刑事法这个部分呢，我们法务部有正式行文给交通部参考了。我们是采取比较保留的态度哦，因为我们想要厘清的就是说，这个条文它所要保护的法益是什么？是不是在处理大众购票机会的公平，在维持大众就是购票机会的公平，就是购票机制的建立的问题啊？那这个问题是不是需要运用到国家最严厉最后的制裁手段，叫做刑事制裁来处理哦？这一部分法务部是采取比较保留的一个态度啦哈。那在这里呢，因为赵委员也有提出修正案，是要提高行政罚锾的这样的条文呢、哦。那交通部也支持赵委员这样的建议，那我们是尊重交通部的立场。以上说明，谢谢。好，谢谢叶委员。我用比较白话一点讲那个法务部的说法，你们可能比较听得懂了哈。就是其实呢，这个法现在就可以处理郑运鹏委员所说的那个，因为最后一项以不正方法将虚伪资料，所谓的这个虚伪资料就是依刑法的这个伪造之书哈，这个那不正指令。不正指令就是我们现郑运鹏委员你指的那个电脑妨害电脑的使用，所以呢，现在这个这样呢，其实已经就可以用刑事手段来处理。那食安那个部分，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本来我们就已经规定哈，就是说已经。在这里就已经有犯到刑法的罪了啦，如果真的严重的时候要移送的话，台铁要移送的话，就可以用这样来处理他的刑事罪的部分。那如果你要再写进去，那就又特别法。那其实现在整个我们修法的方向都是把这个特别刑法要尽量归到那个刑法里面。那之所以食安那里特别规定，是因为我们现行没有，现行的食安法里面没有这种 行政法的部分，所以才需要这样特别的规定了哈，让这位朋友。另外哈，我还没讲完，对不起啊。另外哈，我也反对，我认为这样子五年哈以下有期徒刑，这个不符合比例原则了。说真的，我们很简单的讲了哈，他们就是要赚钱啦。简单说，他们就是要赚钱。好，无论他是黄牛还是什么艺品旅游业者，他们就是要赚钱。那赚钱如果有利可图，他当然就会去想办法钻漏洞。那我们让他无利可图，怎么样呢？无利可图呢？我不相信，如果你们真的努力去执行，一张罚他五倍、十倍，他还会去做这个事情。好，所以我是觉得说，其实这样是足够的，只是执行面的问题了。对啊，就是我们要求执行。行政刑法全部都要取消嘛？我就是减少了，减少，尽量避免使用。如果刑法，他是说刑法有足以制裁的话，如果刑法，因为在这个条文里面，在实务上啊，如果他的行为已经构成了诈欺罪，或者是构成了伪造文书罪的话，那台铁机关就可以把这样的个案移送到检方去侦办了，是这个道理。法务部的意思是说，已经有一般的法律已经都定明了，是伪造文书或是诈欺，你不要在这个里面啊，特别去吹毛求疵把它弄出来。他的意思是这样。那郑运鹏委员呢？昨天晚上我也跟他沟通这个事情了啊。对对对，赵伟很用心。来，赵伟有报告一下啊、哦。运鹏委员，就第一个就是说，今天很显然的不是一万跟五万的差别。而是就算你现在如果说原条文有效，现在应该就没有大量购票，我们今天就不用修法嘛，所以有效才是今天修法的重点。那为什么我会认为说要改成刑事法比较有效呢？就是说刚才叶委员也有讲到，他说你如果情节重大，你就送伪造文书嘛，
那法务部过去在食品那个卫生管理法里面，他们要对于这些哈现在的食安那么多问题，在修法，你们自己想想看，他要改第四十九条，我刚刚讲错，不是是那个六十五条，是四十九条，当初要改成刑罚的时候，要改成罚金跟有刑责，你们也反对啊，逮几栋卖力加雄厚啊，所以后来这四十九条的修正，到如果说食品卫生致人于死。哦，他还可以，还他致人于死的话，还处以无期徒刑或七年以上有期徒刑的时候，当时你们也反对，为什么？因为你在刑法里面这本来就是杀人罪嘛。所以今天我们讲伪造文书，大量购票如果可以构成伪造文书，你要去比照这是伪造文书罪，刑法伪造文书罪，你不如就定在铁路法里面，那六十二条你直接把它定进去，这样的话对检察官来说也有所依据，名正言顺嘛，名正言顺嘛，这才是今天的重点了，不然你去罚干嘛？就是说，如果现在用行政的罚款哦，罚款有效，给那里不是几班，根本五班的问题嘛，就是要让它有效，不是啦，你不需要绕道。现在就已经有，现在就名正言顺了啦。有记啊，他本来用伪造文书，你不如用铁路法的六十二条去处理就好啦，那不然的话，食品卫生管理法为什么本来都是行政罚，现在要改成罚金跟刑责？那个原则啊。有记啊，我刚报告几点哈？那刚才那个叶委员招委有讲到，开始啊，我刚记得我说明完。刚才叶委员有提到说五年太重，那我其实是我那个刑责完完全是刑法里面的伪造文书罪。如果五年都太重，你们在这种大量购票的，然后过去把它起诉在伪造文书罪，那就不当了嘛，赶快易署嘛。那我也可以不要定五年啊，我就定一年啊、三年都可以啊。其实这是可以调整的啊，就是本来你们在这种行为里面就丢到检察官那边去用伪造文书罪处理，所以我才把伪造文书罪的刑度放进来。那重点在罚金啊，让这些业者他有吃官司的压力。重点在罚金啊。等一下，郑宝新委员先讲啊。好，哎、欸，主席，各位委员哈，各位我们主管代表，我想啊，这个东西啊，今天讲说本来就有了啊，为什么会成效不彰？我们成效不彰到什么程度？现在既然买，我就要用 U 跟 V 才可以买到台东花莲，这表示说我们的完全没有达到我们要的目标嘛。所以今天花五倍到十倍有什么用？我现在讲啊，一张票平均大概四百块了，花五倍两千块，他赚了二十万，怎么怕你花两千块？所以罚款这个东西啊，要就罚重一点，要不然就不要定。为什么？因为没有用嘛。你花五倍，花两千块，四百块花十倍，四千块，对他也不痛不痒。他可能已经赚了四十万，哪里害怕你花你四千块？所以来，现在当然印鹏提出案非常好。我们要去思考说，哎、欸，就是因为发生了这么多事情，所以我们才讲说，来，我刑法把你定进来，这让你通常产生威吓的作用。日本为什么没有很少酒醉驾车？啊，定得很重啊，罚款不是三万五万，一罚就是一百万日币啊，啊，不是一百万，连提供车子一起坐车的、供应酒量酒的人，通通有罪，啊，减半而已。所以就是我们现在讲，我们今天定这个罚，不是说一定要去做，但是让他知道，讲说来，你说买票的话，你可能罚二十万，高的话罚五十万，如果罚二十万到五十万的话，我想买的人他收手，为什么？一共赚七八百，有两七百的没有啊，那么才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啦。那你们国家为了什么义务干部要买票，这么多奇怪的法律规定？啊，陈国博委，其实。这个问题的这个症结点还是在我们在执行面呢、啊。大量的黄牛票，结果我们铁路局不积极作为，这问题永远存在。今天即使执行面不落实的话，这定刑法没有用啊。就是我觉得今天我们定刑法只是定这个刑事法的话，跟提高罚金，只是要跟我们行政单位强调。不能再这种事情再继续这样胡乱下去了，哦，你们滥权，你们怠惰成这个样子，哦，那我个人我还是赞成郑立文所提的啦，那是来受社会公平嘛，对不对？为什么郑立文委员提出这个想法？因为他泛滥成这个样子啊，在凸显我们执政单位那个行政单位的一个怠惰嘛，对不对？那这个法理的部分呢，哦，那个也可以。把我们委员会哈，是不是我建议也是说，把这个到宴会的时候，大家还是再辩论一下。那个法务部的法务部，主席，我再
两句就好。那个黄牛哦，一定要严处哦。那当然，这个本席没意见哦。那可是卖票给黄牛的哦，这个应该要刑法哦。我不好意思讲明嘛，那一定是勾在一起，要不然黄牛怎么生存？啊，我们现在都是针对卖方在这边，买方在这边处理啊，卖方你不处理啊？你现在就是就好像你吸毒的人，你现在猛在抓吸毒的人，那卖贩毒的人你们不去抓，所以这个我是觉得在修法上的话，现在是针对黄牛，那针对铁路局这边，我觉得应该要一并纳入处理才对吧？主席，我们委员还没有发言，法务部说明一下。法务部这边再做一个补充哦。从这个条文的历史严格看起来哦，我们这个条文原来在65年制定的时候是有罚金刑的，是刑事法的罚金。我们才在103年的6月18号把它除罪了，把它改成行政罚款了。那这个时候不到一两年的时间，又把它回复到行政刑法，那这样的一个制度会产生一个反复的问题哦。所以法务部的立场是希望说，如果现在台铁的购票机制已经在做检讨改进了，也在做防弊措施了，在这个前提之下，法务部不那个我们的法律有没有这样子必要把它改为国家最严厉的制裁手段呢？这个还是要请立委委员再慎重思考一下，谢谢。现在为什么委员提出这样的提案呢？不是制裁的问题，现在检察官什么不起诉啊，这个又缓刑啊，不痛不痒的，你知道吗？你说没有制裁的一个效果嘛，你知道吗？你讲说其他已经刑责里面有定了什么伪造文书啊什么的，现在委员的意思说你在那边定的检察官他不处理啊，你怎么办？有一些检察官他不处理啊，不处理啦，警察去抓老半天，到检察官那边给你放掉啦，就这个意思啦。不是啦，不是检察官不处理啦，是台铁不处理啦，你弄错了啦。所以说跟台铁勾在一起嘛，就卖票的更应该要行事。过了，我都执行过了，你们卖出去的票几万张、几十万张。抓到的黄牛票是个位数的，两位数的。好，那我们今天主要是要建立公平的购票秩序。那加重罚则当然是一种方式，但是主要的，我们台铁方面对于订票系统的老旧啊，这个实在是要加速我们的一个更新的速度。另外就是弃查的方面，就是说我们罚则定的再高，但是没有去追弃啊，没有去这个要抓这些黄牛的话，你罚则再高，你抓不到也是没有用，哦，抓不到还是没有用。所以刚才那个叶宜津委员就讲得非常清楚，有那么多这样的一个黄牛的事件，但是就是抓不到，抓得到的话，也不会说有今天要提高再罚则这样的一个状况。我告诉你，我都不相信你们抓不到，我都觉得是内神通外鬼。好了，休息五分钟啊！铁路局跟那个法务部，还有铁路警察局，你们看看怎么抓。休息五分钟。我们哎呀，你们台湾问题真是一大堆。我马祖铁路早就地下化了。
昭伟、陈雪生、陈主席、陈昭伟。哎，交通部现在报告一下吧，我们开始啊，开始协商。交通部，交通部，交通部啦，法务部啦，交通部不用再报告了啦。我们法务部，我们不要台，我们不要听交通部的，不要听台铁局的啦。法务部，我觉得其实，来我们叶道伟有意见啊。对，委员在说。对，没有啊。哎，你说怎样？是。他要你说明。哦，是。请你说明。法部这样了，我这样说啊，法部，我们真的哈，其实就是要责成台铁去做这件事了。那照以前的我慢慢可以体会周云鹏委员的心情。照以前我们本来给他的，他是可以去做重大的，就移送给这个刑事机关哈，司法机关。但是他们不作为，所以呢，我们现在如果不违背的话，我们就再加重，更明确一点的来加重，其实没有关系了哈。这个有，我想最少，就算法律竞合有一点问题，至少有宣示性的这种效果出来哈。我觉得我也可以接受了。如果大家要这样改的话，叶委员，你讲的。这也是买票哎，但是你讲了人家是卖票的部分嘛，那我没有讲什么买票卖票啊，我是讲这个法条啊。张伟现在第二项的都大部分是这些旅行业者，第一项是黄牛加价出售，第二项是旅行业者，他是跟台铁买票之后再把票卖给旅客，所以他又买票又卖票。那刚才那个李鸿钧委员他所讲的那个卖票，他是在讲台铁里面内神通外鬼，跟叶昭伟讲的是一样。那这个就不在这一，本来就不在这一条里面。我们就讲买票的部分，卖票的不管了。这其实，对啊，如果说他们公务人员他做内神通外鬼，这是另外的问题。是啦，我们现在讲的都是这个法条，这个法条都是买票的，卖票是我们的责任，卖票是我们要去监督台铁的责任，不是在这个里面。但是呢，因为他们不作为，所以我们再在这边。再赋予加重这个明确的要他们去做这件事啦，我的意思是这样啊。那如果站在这样的这观点立场，我可以支持郑玉鹏委员的了哈。好，那法务部说明。那个如果委员还是坚持要定这个刑事制裁的话，法务部尊重啦。对，但是对于郑委员的第二款的那个文字的话，可能会把合法的旅行社也规范在里面，因为第二款的构成要件呢，是说以他人国民身份证。那如果是今天所有的团员委托旅行社去购票的话，那一样旅行社一定是大量购票。今天这个团如果30人委托旅行社去买，所以第二款的行为可能会把合法的一个团员的行为也包含在内。把他处罚到了，所以第二款的行为是不是可以再斟酌一下？谢谢。他第二款又讲到其他事业盈利者啊，这帮团体购票，他也是会收取一些手续费或工本费，是。这个有道理哦，没有。第二款要不要删？这个有道理哦，这个要修正一下啊。第二款拿掉呢？来讲的意思是说，大量这两个字如何定义了？因为本来台铁就有团体票，所以
所以你旅行业者应该是台铁，你如何提供旅行业者他有合理的票量给他们，对不对？他现在这一项讲的就是说，你就没有不是团体票啊，你就用别人的身份证买来给别人用啊。现在这种，那但是如何定义这大量？那旅行社本来就大量买，不是啦，这个文字啦，运鹏，这个你因为法律必须要很明确，你这个文字这样写是会有问题的啦。就是说他是大量啊，他如果是合法的旅行社去合法的购买车票，他也是大量啊。喂，这个我刚刚讲。叶委员，那他也是他也是盈利啊。叶昭伟，你的意思说有道理是法务部讲的有道理，对不对？还是我的有道理？第二项就针对第二款。法务部讲的有道理，你的文字有问题。那个，哎，这样好不好？我们这个案把它通过，就照周玉鹏委员案。不是啦，那第二项的文字有问题啦。我做点文字确认跟委员报告好不好？好不好？这通通去党团去协商嘛。这个现在弄啦，什么党团协商？现在这个可以搞定的啦。那我们在修法呢，怎么可以？那第二款，第二款不要对。对，第二款拿掉，我念一下，稍微方便吗？那个罚款的部分呢、啊？你们现在是定多少？罚款的部分，对啊。对啊，好，我们现在针对罚锾的部分哈，刚才有乱讨论，我们现在就有一个文字给委员做参考哈。以不正方法将虚伪资料或不正指令输入电脑或其他相关设备，我们先把这个罚锾这部分先处理好不好？而购买车票、取得票、订票或取票凭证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科或并科新台币300万元以下罚金。好，那就这是我们认为就是最后的文字。那至于刚才讲的所谓以身份证这一部分呢，因为这确实是还有些争议，那这部分我们建议是不是就删除这边不要有这方面。好，那就是以我刚才这样的文字做参考。好。是不是要我再重复一遍比较清楚？好，那我是把一些再可以调整的文字再处理一下，就是他的第二项的修正哦，那把5年以下有期徒刑，然后顿点的拘役，那拘役可以拿掉了。然后再来，刚法务部的意见是说，新台因为罚金没有下限，所以就是直接改成300万元以下罚金，这样子10万元那个。那是不是各位委员，我是把干脆整个65条的部分跟大家，对我一并说明好不好？那这个前面的部分就是购买车票加价出售或也就是黄牛票了啊，这黄牛票的部分，它是以每张车票价格之5倍至10倍罚款。那个价格，它是五倍嘛，哈，它票价五倍。我们的意思说，可以罚1万到5万，5万到50万，这样子。就是你就要做到一张就罚5万到50万。它不是票价几倍的，变成是罚一个金额这样，5万到50万这样可以吗？5万到50万，这样可以吗？这样大家看了会怕、哦。这样可以吗？你们现在是罚那个票价的那个倍数嘛，对不对？我们现在是罚金额，就5万到50万。每张票。哎，对，我知道。要抓到每张票就要这样加上去嘛，对不对？那我们就是发抓到5万到50万嘛。这个不行啦，不合比例原则啦。你酒驾都没有罚到5万。没有啦，我们是这样啦，我们还是照原来郑运鹏的啦，哈，就是我们修法还是要符合比例原则啦，好不好？每张票价的5到10倍的都已经有这个了，那是单价，没有，不是啊，后面还有嘛？现在没有用的，我们都有处于刑法的5年，还有10万以上，对，所以两个不一样的行为要用两种方法来处理呀、啊。那个我。要让他划死你，让你跟各位报告哈。你在这里，那其他的要怎么样调整？整个台湾中华民国的法律都要做调整。我们过去处理的这个就是刚刚讲第一项的这个财阀案件哈，最多的车票张数有到60几万张的。
如果我们刚刚讲的每张是五万到五十万的话，那个是相对的这个处罚金额会变得非常高。所以就叫你不要做嘛。对对对，但是我们的案例里面，我跟叶伟金委员都是同样的想法，我们在修改法律还是要重视法律的衡评原则。对啊，你是加入党的路后，你在这里这样修了以后，衡评原则整个中华民国的法条都要翻过一遍的啦。因为牵涉到整体的法律的体系，不是说单独这条要提很高，这个好可以啊，这样子好，比例原则好，好了。我们的法律不是我们在看自己看的高兴就好了。好，那就是做我们六十五条第一项的部分，这边我们建议就是以黄牛的状况是每张车票价格之五倍，原来是一倍，我们现在提高为五倍，那上限到十倍的罚款。上限上限上限可以到三十倍。上限上限上限就可以。上限我们可以按照刚刚讲说它是恶意的情况来做处理，所以我觉得上限我们可以尊重委员会的处理，但是刚刚讲那个下限要变成一张票除五万，那五倍到三十倍，各位我们修法真的要注意比例原则，五倍到三十倍，好不好？我们这个有罚款，还有刑罚的。那五倍到主席，我所谓的比例原则不是只有交通法则了，我们还有刑法所有的法律。你这样子的话，将来人民无所适从啊。他们都同意，好了，上面可以定，就定。好，交通部你念一遍吧。好了，依照刚才委员这一段的这个讨论，我们就把这个文字做以下的建议修正，就是除第一项的部分，除每张车票票价格之五倍至三十倍。相对原来是一倍到十倍，我们做这样的倍数的调整。好，这是做第一项的部分。第二项的部分，我再重复一遍：以不正方法将虚伪资料，也就是所谓的电脑这种程式购票的这个处罚的部分，那处五年以下有期徒刑，或科或并科新台币300万元以下罚金。这样的中整各位委员的说明，这样是不是正确？我再说明一下哈，各位，交通部这样的文字修正可以吗？等一下，请问法务部哈，我们有什么法律罚到三十倍的吗？这个裁量空间是可以授权，它这个五倍到三十倍上下限在六倍，我们是认为是可以合理的。可以哈，对对，我们一般裁罚的上下限一般都是一倍到五倍啦，可是现在都有拉到十倍，所以五到三十，我觉得可以，至少它下限是五倍。好，各位，我谢谢这个，那这个裁量权在好，那在台铁是不是？交通部，各位，我提醒大家，各位，我提醒大家哦，这样会造成什么？少量的罚多倍。你信不信？因为给他行政裁量权哦，他买五张的，因为他买五张，多买了五张，他可能价钱是5000块，那他要罚他三十倍，他也可以，那算得出来。可是呢，就像刚刚讲，他多买了10万张，你要罚他三十倍，他们会吗？跟委员报告哈，我们是定有公告一个裁罚基准，他是按照他累犯的次数来定这个倍数，并不是按照张数来定倍数。好，那我同意。好。好，那交通部把这个65条这个哈修正的部分重新念一次，好不好？好，我就通过。那我再完整念一遍，修正条文的那个部分，第65条，购买车票加价出售或换取不正利益图利者，按车票张数，处每张车票价格之五倍至三十倍罚锾。加价出售车票或取票凭证图利者一同。第二项，以不正方法将虚伪资料或不正指令输入电脑或其他其相关设备而购买车票，取得订票或取票凭证者，处五年以下有期徒刑，或科或并科新台币300万元以下罚金。以上这样子，我跟各位委员报告。然后，请把你们刚刚说的那个行政法的那个累犯的那个办法也送给交通委员会哈，裁罚标准哈。就讲一句话而已啦，好不好？就是说这样的修正，感谢大家的各位委员今天的努力了哈。就是说我再说明一次，
这个就是伪造文书罪。我们现在台铁对于这种大量购票的方式，也是请检察官用伪造文书罪去起诉。那再来就是刚才法务部有说，这65条本来就有罚金，铁路法本来有罚金机制，是2年前改回罚还，所以也不要再去游说其他委员说，哎，这个有什么刑事那个行政法没有刑事没有刑事法的这种东西，不要再去伪造，再去游说其他那个非本委员会的委员。哦，这个本来就是有2年前改过来，但是无效，所以今天才改回来，改回来改成那个刑事法的状况，好不好？这个我说明一下。好，这个案呢、啊，就依委员赵振宇等19人提案及委员郑运鹏、等人所提的修正动议，按交通部建议的文字，我们修正通过，好吧？好，第七十条，请我们副市长说明一下。好，各位委员，那70条的部分。其实延续刚才前面讲，就是针对部分的行人或驾驶人闯越平交道的部分，我们认为这些行为对于公共安全等等都有相当显著的伤害。那也希望透过罚锾的调整，能造成大家的一个警惕作用，并不是以处罚为目的哈。那所以谢谢李委员洪军，还有赵委员郑宇等。分别有2个不同的这个金额的调整的提升的这个建议。那我们这地方就最后我们就做交通部做个建议，就是参照我们的大众捷运法，也有类似的一个违反的行为的罚锾的标准，所以我们就比照大众捷运法上面的罚锾的标准，就是处新台币10,000元以上50,000元以下的罚锾，相对原来的这个罚锾是7,500万元以下的罚锾的部分提高以上。好，这没意见嘛哈？我们依照委员李鸿军等25人提案通过。好，我们第71条。好，那第71条的部分，也有赵委员，还有郑委员之前的等等的提案。那其中主要是对应到现在来讲，我们现在有很多的所谓的导盲犬这类的辅助犬之类的。好，那谢谢委员的提醒哈，这个其实在生犬法是都有提到。那我们这地方没有参照委员的名词去增列所谓的导盲犬、辅助犬，主要就是因为现在很多新的法令会出现，包含怎么救难犬啊、侦报犬啊，因为它都有可能会上去，所以怕这样列举太多，所以我们就是写说第8项除依法令规定外。好，那这样子的话是不行，所以换言之，有法律，未来有征修也好，怎么也好，我们都依照这些法律去做，做一个简单的对照，那这样跟各委员做报告。好，各位没意见的话，依委员赵正宇等19人提案及委员郑丽君等29人提案，按交通部建议文字修正通过，好吧？好，我们结束了。好，今日协商结论免予宣读，授权议事人员整理作为决议列入记录。那么针对本日会议做如下决议：一、本案并案审查完竣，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二、院会讨论前不需交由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时由召集委员陈雪生补充说明。散会。
信呢，如果有没有亲属都过世的时候，跟兄弟姐妹可以取得那个没有配偶，子女的。隔壁搞不好要借。